生于上古时代，长于文明古国，出土之后经历了国家的衰败到兴盛，阔别158年，终于在盛世回归。请听题。目前已知自名为鼴的青铜器仅有9件，其中虎鼴于2018年被英国肯特郡坎特伯雷拍卖行拍卖，后被买家无偿捐赠回国，现藏于中国国家博物馆。在虎鼴的拍卖信息中介绍了其曾经的拥有者，英国海军上校哈里·刘易斯·埃文斯曾写信提到自己获得这件青铜器的过程。请问他自称从哪里掠得了这件文物？ A. 故宫， B. 圆明园， C. 颐和园， D. 恭王府。请抢答。杜佩文抢到，选择 B 圆明园。非常坚定。哦，是的。本题正确答案就是圆明园，祝贺你答对了。大家都知道雨果曾经说过，就是英法两个强盗手挽着手把圆明园给抢了，就英法联军洗劫了圆明园。圆明园的那场大火不仅烧毁了一个万园之园，造成了实质上的损失，它更是中国人心灵上的一个创伤。虎鼴呢，就是在那一场浩劫之中被抢走的一件国宝。到了2018年的时候，虎鼴现身在英国即将拍卖，这个消息传到中国之后呢，中国的国家文物局就立刻组织各方的力量，最终境外的这个买家呢表示愿意把虎鼴捐赠给中国的国家文物局，最终在2018年的11月23日，这件宝物回到了祖国，进入了中国的国家博物馆。